黑心投资客找来的自己人，然后来当房客签一个高投报的假租约，这个很经典哦。这个算诈欺吗？哇，这水很深呢。把缺点讲成优点，然后每个礼拜抽空陪你去看房子。所以为什么有的时候消费者哈，你会觉得说，我明明就跟中介讲我的预算是多少，我要买哪里，我要的坪数格局是多少，可是为什么这个中介老是带我去看不符合我的需求的房子？因为他有领固定底薪，是的，好，他必须要让你去多看房子，他才能够缴交报告。带看部队有保障底薪的中介品牌公司。为什么它就是物件可能会比较多，可是那些物件都是芭乐物件，都是天价物件，就感觉说现在的房市非常的热络。今天一个案子有抢手到要150组，后面如果假设我知道我是100组以上，或是第20组以上，你还会想要等待去看吗？哦，这除非这个案子是非常便宜，可是非常便宜轮得到你吗？对啊，装修小五郎，专家来开房。大家好，我是五哥，今天我们这一集要讲的重点是，当你要买房子的时候会遇到房仲，那房仲最常讲的一些话术，话术也好，或他的方式，他回应的方式也好，小心买到房子结果最后你会发现，哇，跟房仲当初讲的不一样。所以我们今天要谈到房仲最常用的话术有哪些，今天邀请到两位来宾都是房仲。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房仲作家，同时也是时代力量不分区立委参选人陈泰源，很高兴再一次的参加五哥的节目。我们第二位来宾，大家好，人生当中要有三个朋友，一个是医生朋友，一个是律师朋友，还有不动产朋友。我是你不动产的好朋友廖永正总哥。总哥 ，OK， 这是总大，总哥哈，他跟我同年次的哈，我在业界应该很久了。接近20年，第三年啊！哇，啊，你今天出来讲完之后，你怎么回去面对你的房仲？肯定要转业了。好，我直接进入重点哈。我首先先问一下泰源，是我们先讲钱的事情，因为线上朋友最重视钱的事情。买房子，房仲就会说赶快来先付斡旋，因为吼人家已经开始在看房子，所以如果他一开始叫你说，哎，之前有人出价出多少钱哦，都还没有谈成哦，那这个1000万哦的房子。你已经谈过了，如果可以的话，你要不要先付斡旋，我来好好帮你谈。你觉得这个是话术吗？好像我几乎所有的房仲都会讲这一句话。刚开始我先回应一下那个总哥说的，像你说他已经从业二十年了，那他今天如果说我们揭露了很多话术背后真正要表达的那个意思，是不是以后就很难面对客户？其实我相信我跟总哥，因为我们都做10年以上，那我相信总哥跟我有一个共同的心得，就是说其实越做后面越有一种返璞归真，就觉得真的不要再骗来骗去，其实最后就会变成没有所谓的话术，会讲话会越来越态度婉转，但内容其实是直接坦白的，因为会觉得我们是一辈子都要做中介嘛，对，那既然一辈子做中介，其实个人品牌个人的名声要让人家可以去打听，所以说我们当然在菜鸟阶段一定是历经过很多的这些话术啊，或者是一些甚至包含骗客户的一些技巧啊，这个我们当然都时有所闻，那所以今天就来做揭露。那比如说像刚才那个五哥说啊，我们一开始如果看到喜欢的房子啊，那中介一定会说，哎，你要不要赶快下斡旋啊，来不及咯，对，要来不及哦，现在同时有其他竞争者在竞争啦，那或者是说啊，你这个价格之前已经有人出过啦，哦，那个所以这个你现在讲的这个价格不可能的，你一定要再往上加，这两个话术其实是我们最常听到的。是，对，那如果说单就第一个，像你刚才讲的说，哦，这个同时有别组在竞争，对，那你是不是要赶快来卡位？那个按照我觉得，如果是涉世未深的，他可能人生第一次买房的，他可能会相信。如果尤其是这个房子可能价格他负担得起，或者是这个屋况真的是美轮美奂，也说不定是外墙中干也不一定。那有可能就会被唬到。是，可是像我们这种做比较偏高总价的，我遇到的很多豪宅的客户哈，反而奉劝中介朋友千万不要用这个说法啊，同时有别的买家正在考虑，你要赶快，不然否则就买不到。通常哈，我只要讲这个话，依照我以前菜鸟的经验，我用这个话跟我的高端客户讲，我的高端客户他们的很制式的回答就是无欲则刚，就是说哦是哦，那这样好，那你就先让别的客人先去谈啊，那个确定哈没有谈成哈，你再回过头来问我。
啊，那个时候再看我还要不要啊，那个时候再说。对，很多菜鸟中介就会变成不知道怎么去迂回去转回来说，还是希望客户出价。我们第二个最常遇到的就是那个你出到的这个价格，你现在口头讲的这个价格不可能，因为过去有人出过了，所以你必须要再出更高。对，通常呢如果是菜鸟中介的话，然后尤其是一般约，因为我们的物件有分一般约跟专人约物件，如果今天这个物件是屋主到处撒 ABCD 中介到处卖，而且这个中介就是菜菜的，好，那他跟你说这个价格真的有人出过了，真的不会成，你一定要往上加，那你可以相信，可是也要前提是你要确认它是一般约，因为如果是一般约的话，就是说真的啦，天下武功唯快不破，一定要再想办法在最短最短的时间内赶快成交，因为我们帮屋主守价格一点意义都没有。比如说我今天那个五哥委托我卖房子，对，然后呢你的底价是1000万，然后客户跟我说980，我说齁真的不可能，因为980有人出过了，你一定要出1000万。那如果我就说我如果帮五哥去守住这个价钱的话，这个买方他就说哦，我找总哥买，所以说因为是一般约，总哥也可以卖。了解。对，可是如果是专任约的话，那就可能他说的就是真的了。但是你还是可以先试着再往下出价看看，因为我通常遇到的客户，他们每次得到的回应的说法是说，哦，之前有人出过1000万，然后屋主不同意要往上加价，但是那是之前，所以说说不定屋主醒来以后，而且毕竟又卖了好几天，可能屋主想法不一样，你还是帮我用980试试看吧。那基本上一来一回，那还是会收下这个斡旋去谈，所以买方他还是会去测试。其实这一句话，其实我们要看是一般约或者是专任约。对，没有错。那个总哥我问一下，因为你自己20年了，我想你在20年前刚开始在做的时候，应该也经历过菜鸟啦，到现在老鸟，因为做那么久，你个人品牌跟名声，我觉得这句话是非常对。没错，你能够做20年以上，我相信你到最后，你应该是跟客户之间建立了一个牢不可密的一个信任的关系。对。那刚刚提的，哎，房子很抢手哦，你要买要赶快决定哦。请问一下，有时候哦，真的去看房子哦，我一个亲戚就是这样，要买要赶快哦。他安排去看房子，真的有7-8组哎。是真的假的啊？他说真的很抢手呢，尽量给爱供爱供出来哦。这个是房仲有一些就是会用促销 SP， 因为他们是一个专业术语的部分，也就是说他们甚至会用一个叫做开盘的方式哦。他们开盘就是说当业务接一个新案子进来的时候，他们会约同样一个时间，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礼拜六的早上10点统一来带看。所以在今年有一个新闻啊，有一个案件接，然后有150组客户，然后全部都在排队。等一下，你讲的是建案还是看一个案？中古屋，中古屋还可以这样搞，150组客户哦。可是跟我们思考一件事情啊，今天一个案子有抢手到要150组，后面如果假设我知道我是100组以上，或是第20组以上，你还会想要等待去看吗？哦，这除非这个案子是非常便宜，可是非常便宜轮得到你吗？对啊，所以说这个我们都很清楚一件事情，是在制造话题，然后让新闻来采访，就感觉说现在的房市非常。热络，再来，你看我们客户有那么多，可是他们这个业务都有底薪嘛，所以说要求每一个业务一定要带一组客户来，所以说你看大排长龙，动用员工，然后他们必须要找一个，连一个客户你或是你找一个朋友来看房子都没有办法的话，那我付你那么高的薪水，你到底在公司是不是在混啊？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他们的策略啦。对，所以他们在讲到他们在前5组就已经成交了，所以后面那些人不就像神经病一样？其实他是为了新闻。是的新闻，还有一种哦，其实那我补充一下总哥说的，因为其实，在我们房仲业界啊，有分2种仲介，一种是没有底薪高奖金，那时间比较自由；一种是有领固定底薪的，有领固定底薪的就会像总哥说的，他要缴交 KPI 的报告，然后他会被强迫规定，被主管、被店长规定说，你每一个礼拜你要带看几组客人，你每个礼拜你要进案多少，所以说你可能会看到那种有保障底薪
的仲介品牌公司，为什么它就是以物件可能会比较多，可是那些物件都是芭乐物件，都是天价物件，就对，就非常有可能就只是那个根本没有真的要卖，是卖假的。对，因为他只是为了要进那个案子，然后就是可能亲戚朋友就是签个委托给他，让他可以不要被扣薪水，好交代。然后包含说像五哥刚才讲那个带看部队，你为了不要被扣底薪嘛，你就是要有一群亲戚朋友，然后每个礼拜抽空陪你去看房子。所以为什么有的时候消费者哈，你会觉得说，我明明就跟中介讲我的预算是多少，我要买哪里，我要的坪数格局是多少，可是为什么这个中介老师带我去看不符合我的需求的房子？因为他有领固定底薪，是的，啊，他必须要让你去多看房子，他才能够缴交报告。我先承认一件事好了，你一定要继续。我先承认，我十多年前我有收1000块钱假日去看房子。对啊，原来就有你这种人。他给我1000块，那因为也是亲戚要我去的，啊，我们想说假日我就捧场啊，去那边坐个喝个咖啡，那是代销叫我去。几千块了，那事实上，刚刚比如说他也补充这个部分哦，就是一起去看屋的方式，这样的话会制造一个刺激，抢购，然后买方会觉得说，哇，这案件如果我没有把握的话，我可能买不到，对，所以但这是我们还是一样要给我们的客户一个建议了哈，不管他用什么方法，你还是要回归到理性面的部分，你要做足功课，对于案件的一个大环境跟小环境，自己要先去搞清楚。还有现在资讯时代嘛，手机一查就可以整个在周边成交行情的状态。如果今天你有做足的功课，今天不管他用什么策略，他跟你讲说下斡旋还是价格多少钱，但实际上你是要回归到理性去看待这件事情。了解，我在前两个礼拜才发生一件事情，有一个朋友介绍说，哎，他看上一间喜欢的房子，然后请我去帮他谈。我说 OK 啊，没有问题啊。然后当我们在跟屋主沟通过程当中，结果在第二天的下午，忽然间有一间房仲就约他去，一样就是一整群人在看房子，他就被吓到状况了，赶快买，他们开价开1980，是，他跟他讲说这个价格上屋主没有什么溢价空间，如果你要谈的话，最起码要1900以上再来谈。但是他说，可是这样超过我预算啊。他的想法是想说，那不然的话，我这样子啊，我1850。对。但是好像1800差太多，结果后来他说好，那就1870，他就下了斡旋，恭喜。对。结果那天晚上就去约去他们的签约中心，成交了。后来谈之后就说，我还是有帮你努力，我后来帮你谈到1860万成交。啊？太远，就你的经验，你听到是什么样的感觉？他下斡旋，对啊，我出的价钱实际上成交比我出的还要低10万成交，对，那我就觉得这个中介根本就是在唬烂啊。其实有时候我觉得房仲哦，中介哦，两个房间他在斡旋的时候，我说真的太远，老实讲，你会真的你会帮买方还是帮卖方？讲句实在话，讲一句实在话，就是谁给我服务费最高，谁最有服务费观念，对，然后我就帮谁。我也买卖过房子哦，我卖房子的时候，那时候啊就两个房间嘛，最后在撮合嘛，我一直在想说，我的这个房仲到底是帮我，还是会帮要买的那一方？我那时候后来破局，价钱没有谈拢，破局那房子我开一个价钱4000多了哈，那个屋主要的价钱跟我落差蛮大的。结束了之后，那房仲就是叫我们啊，那既然没有谈成1个多小时，那就来一起聊一聊吧。结果就帮我们安排在同一间坐下来喝个咖啡聊一聊，聊了20分钟后成交了。怎么会这样？一个父亲60来岁，他说他是高尔夫球教练，他就跟我聊天就说，好可惜见个面吧，然后。他就说啊，我本来想要帮我女儿买个房子，我女儿现在30岁了哈，她这个是她到时候要成家要什么的房子，好可惜，就差那个300多万，没有成交，很可惜，没办法，因为落差太大，讲，然后房仲站在旁边就刚好就，然后就大概20几分钟，恭喜成交，我让步了。这个如果就我经验来讲，我们应该这样讲，在分开房间的时候，它有几个一个面向。第一个面向是，如果买卖双方直接就对应在谈的时候，卖想卖贵啊，买想买便宜啊，然后每个讲买的人就开始嫌你的房子啊。可是不管怎样，你房子再烂，装潢再旧，屋主已经住习惯，他都觉得我的房子是最好的，因为他已经习惯了，他忘记他已经旧了，对。所以说很容易会产生冲突。如果空间允许的情形之下的话，我们会分开，然后来各自帮他沟通。如果各自能够去沟通出一个三方都合意的价钱，
再开心不过了嘛。嗯、可以谈到屋主要的价钱，可以达到买方所要的这个金额、嗯，那又能够达到中介所要的这个中介费，大概三万块钱、嗯。可是因为撮合不了，到最后你们双方愿意碰面来谈，是他叫我们碰面来，那是最值，因为你们就直接，因为我一直在跟屋主讲说你预算就这样子，可是问题是屋主就不降价，他一直要卖这个高点，然后互相沟通情形之下，你也不愿意降，他也不愿意降，最后一招就是你们自己碰面来谈，对啊，所以才有机会、嗯。我在上个月也是啊，也是成交一笔土地也是一样这样子啊，嗯、各自。都很坚持啊，在高雄那边、嗯，我还是下去嘛。然后我说，来吧，你们就直接谈吧，你差没多少钱，嗯、你们就谈吧、嗯。因为会让你们谈心之下，就是我们也愿意让利的状态。最起码我们还是有中介费重要之下，我们还是能够促成你们的、啊。我可以问一件事情吗？嗯，你让我跟那个买房子或卖房子的碰面，嗯，你们难道不怕我们跳过你们，后来我们自己联络自己买吗？其实应该这么讲哦，现在其实这个本来在委托书上就有相关的规范，哪怕委托合约已经到期之后，过期过后的三个月之内，屋主委托的等于是说屋主委托的这个中介卖房子嘛，好，那如果说这个买方好，哪怕是他的直属亲戚，一样在三个月之内过期之后的三个月内跟这个屋主有成交的话，那中介依旧是可以拿着这个相关的证据，然后去跟买卖双方去索取这个服务费求偿。这个是法律规定的吗？应该是说我们的定型化契约里面就有这一条。是，对，所以就是说，除非屋主在一开始签委托，故意就是把那一条划掉，中介当然就会觉得不舒服。但如果你没有划掉的话，记得就是委托中介，哪怕过期后超过三个月之内，买方就算不是他本人，而是他的亲戚跟屋主直接私底下成交，对，这都可以求偿的。哎、欸，这个我们一般人都不知道，我们想。现在消费者有一个很大的问题点是，有时候在资讯媒体，然后就是一直在教，有把一些黑心房仲的一些行为，然后拿出来讲，还误以为所有房仲都一样讲，对。结果很多正式的房仲在帮他们在沟通价钱的时候，反而是很多客户就一直在守住，没有，我的预算就这样子，没有我就这样子，不然我不卖。我们有时候很无奈啊。其实对，真的大家都开始会防。其实我认为啦，未来房市越来越透明哦，房地产部分越来越透明。我觉得做房仲做代销，刚刚太原讲那个个人品牌，你在市场待久了，声明都是可以打听得出来。这个哦，这个我常常讲一件事情，就刚讲到说有底薪的跟没底薪的，因为比如说在有普专，普专就是有底薪的嘛，高专就是没有底薪的，高专没有底薪的，但是高专都老鸟，对不对？普遍就比较社会经验，普遍比较社会经验，所以我常讲一件事情，就是说。普专是在做业绩的心态，高专是在做事业的心态。也就是说，今天普专的人，他可能在这边做一做，他可能已经离职或是跳到其他的公司去，所以他没有差，因为他的领的奖金很低。那高专的部分呢？因为他们没有底薪，他必须要仰赖他的专业、他的服务，取得客户的信赖，变成朋友，所以他帮购买一个适合他而且理想的一个房子。所以他们是做事业心态，他在服务安全各方面，他们非常的重视，因为这是他一生的名誉，对，所以这是一个很关键的部分。所以说事实上很多人会有品牌迷思啊，但是实际上你找一些像高专的业务，他们如果本身本质还不错，像这样的话，他会把他当成是朋友或是家人，他在帮你慎选客户，所以很容易在交易当中的话会把问题降到最低。其实总哥你讲对，我有一些其实蛮有实力的朋友，他说他不跟着哪一家房仲，他跟着一个他朋友做房仲的，他说这十多年来都他报给我讯息，然后看完之后他买房子，他相信那个人，所以真的变成好朋友。所以你这样讲的意思说，我房子如果说我要买房子的话是找高专，对不对？也不能完全这样讲，因为这样子就一竿一样打死一群人了。应该是说普专他领固定薪水，然后他主打的是公司品牌，不是个人品牌。那当然就是说相对的经验比较浅，相对的比较白纸一片。如果购买的人本身有自己足够的专业，而且其实普专就是因为他相对比较社会经验比较浅，所以他们也确实有比较完善的教育训练，只是说就是对于比较专业的客户来讲，他有的时候会觉得我怎么好像在跟社会新鲜人在买卖房子，对对对对的这种感觉，看你要什么啊。但是如果说你本身确实是比较就是说你可能是第一次买房子，你怕被骗啊，有的时候那个中介他是菜鸟中介，不是他要骗你，是可能他
自己也还在摸索，他自己也还在学习，那你当然就要去找一个个人品牌有顾到信用的专家老鸟，然后去就是去相信他，然后由他来帮你去做把关啊、议价、啊、这样子。我觉得有时候价格哦，我们都说有一句名言，就是买对就不怕买贵哦。虽然你可能会觉得这是一个话术啦，但是我觉得撇除价格以外，个人品牌的中介高专的，因为我们长久以来就是要守住自己的信用，我们 Google 的道人我们跑不掉，我们没有办法躲起来。那至少或许你可能不小心买贵，但我们会为了自己的名声不敢，比如说哦有凶宅跟你讲不是凶宅，有漏水跟你讲没有漏水，对，就是这种就是起码我觉得可以比较放心啦，这个部分。哎呀、听你讲的房仲有这么厉害哇，什么都可以讲，我就讲一个好了。我之前去看房子，我有跟房仲讲说，一楼你让有好有坏，但是我觉得一楼蚊虫多啦，而且采光不佳啦，没有隐私啊。那一楼你房仲会怎么样回答我？好，很简单，我在这边快速讲一下。其实我们仲介呢，就是任何事情都是一体两面。那我们仲介呢，都要训练自己，凡事可以在第一时间犹如膝盖反射，立刻换句话说，把缺点讲成优点。所以说，如果今天五哥说哇，一楼潮湿阴暗有蚊虫，我马上就可以说，哎，但是你一楼外面，你可能可以有一点类似你的约定专用的停车位，而且如果万一发生什么火灾，天灾地变，你逃也是逃最快。那现在又是无障碍空间，又是趋势，如果家里又有稍微年纪大的不想爬楼梯的，其实一楼又是最方便。你这样讲话好像会加价买哇，有这么厉害？那我跟你讲，四楼总没有话讲了。哎，不对哦，你知道吗？就是像那个四楼，其实它的谐音是赐，我赐你，赐你幸福，赐你健康，赐你平安。而且其实我们一般人在讲楼层啊，其实是从地下室开始算。哎，五哥，你看啊，这栋大楼哦，它是到 B2 哦，所以 B2 加四楼总共是六楼，六六大顺啊，这个四楼 OK 的啦。这是房仲，对，房仲话术，你把它讲出来，人家以后不能用。那我跟你讲，我自己个人老房子的那种40-50年老房子，顶楼会漏水，你总没话讲吧？不会啊，顶楼漏水就找五哥处理就好了，不怕啊。而且说真的啦，你们也知道，之前不是有新闻说有些人很浅眠，然后楼上如果有人蹦蹦跳跳、调皮的小孩，你就睡也睡不好。住顶楼的好处就是你楼上没邻居啊，对哦，别人吵不到你啊。对啊，你现在讲起来，什么都可以讲，听起来都很有道理耶。回归一个就是客观的立场，还是呼吁消费者，就是说，虽然人家都讲中介吹喉绿绿啦，连我自己哦，我是绝对不接受客户当下立刻决定。如果客户他主动，他立刻就说要跟我下斡旋，我说你冷静过后，你回去想好，你还是觉得要，你再来找我。因为我的经验，我相信总哥也一样有这样的一个心得。通常客户他自己心甘情愿当下立刻主动要的，往往后面还是有纠纷，对，他会反悔。所以我们其实很怕那一种当下立刻要的啊。可是很多菜鸟中介一觉得哇，天上掉下来的礼物，客户看了马上要，通常哦后面有清理不完的塞不，因为他自己可能也很冲动哦。你是真的叫他沉淀下来稍微思考，这是真的，如果是真的是这样，真的是一个很有良心的中介。但是这是经验累积，因为我也是菜鸟过来，我也是一定有遇过哇你要哦，好，太开心了，立刻签约成交，可是往往都是客人根本没有想清楚，所以我也是跌过跤，所以我之后告诉自己立刻要的我都至少说24小时之后你想清楚要我们再说。凶宅你总没话讲了，凶宅来。第一个凶宅嘛，市价七折嘛，总价便宜嘛，生活机能你就是要选这个区域，可是你的预算就是有限啊。第三个，你的八字重啊，你怕什么？那不然，或者是你是投资客，你是要收租啊，你怕什么？而且你还可以找法师有一些净化的仪式啊。真的不行，你在里面卜卜，你跟这个看不到的好兄弟，你跟他沟通看看。如果是醒卜，搞不好他很欢迎你跟他做朋友啊。对啊，价格也比较便宜哦。不过我快速。我又想到了一个那个很典型的黑心投资客卖凶宅的方式，卖凶宅手法。他怎么卖？就是曾经这个是在台南哦，很有名哦。台南有一个凶宅啊，那个黑心投资客他标到了以后，结果呢他又转手卖。那他转手卖呢，他就说他很坦白告诉大家，他就是凶宅，所以不会有什么骗人的问题。是是是，但是呢，他就是代租约。那代租约
呢，然后那个房子明明行情一个月租金可能只能够租20000块，对，但是那个租约呢却写到30000块。我们一般人在买房子哈，其实不太会问关于一些怪力乱神的东西，是，但是如果是买凶宅会特别问，那带租约是不是就要变成集中带看？对，因为房客住在里面嘛，所以就会像那个总哥刚才说的，所有的中介所有的买方全部都集中在同一个时段，那就会好热闹，看个房子像菜市场一样，就好像凶宅也很抢手。那我们买凶宅的时候，通常买方一定会问那个房客，我自己问我自己，我也会问房客，我说哎，你在这里租这个房子你过得好不好啊？好，那通常那个房客就会说哈，我身体健康，而且我上个月才升官，我那个前几天才中乐透，我老婆最近刚怀孕。哦，哇，凶宅还可以这样子，因为你凶宅会特别想要问这些，是，对，然后你就悟性了，就买了。结果买了之后呢，那个房客就说，哎，不好意思哦，新屋主房东先生您好，我的人生规划改变了，那2个月押金对不对？没有关系，给你扣1个月，没关系，扣2个月随便，拜拜哦，我下个月要搬家。从此以后你就再也租不到1个月3万了，你才发现说原来是假租约假租客。是啊，那个租客也是黑心投资客找来的自己人，然后来当房客签一个高投报的假租约，这个很经典哦。这个算诈欺吗？我是水很深呢、欸。对，可是房客却跟你助攻说他住在这里，什么什么身体健康又发大财又升官。就是那用凶宅，因为事实上像这样的模式最普遍的是在很多的店面，有一些早期投资客，他的确、啊、他们在租店面，然后就是租给人家，就说我租金虽然租给你50000有没有？我们写7万。对，写7万。对啊，你看50000跟7万，那投报率就不一样啦、啊。所以说他7万之后，他开始在卖，卖了之后成交之后，可能那在一年之后就退出了。对，那没关系，就这当中你一样，就是我跟你说50000嘛，这差额就是这部分20000块我给你。嗯，对，他直接给房客啊，那房客当然高兴啊。是啊，所以说，但是到最后一年之后呢，租金就不一样，那有可能他就撤走了。那他的店面卖的价钱就不低喽。对啊，其实五哥你看哦，1000万的房子月租金我们就是正常抓2万，所以1500万月租金就3万。也就是说，今天我月租金我签一个假租约30000块，我就可以骗买方买一出价出1500。就多了500万，就多了500万。有道理，投报率能投报2%多。对，就假投报嘛。对，所以要小心带租约的房子，要特别小心。你讲这个都还没有在法律纠纷里面，哇，这个真是保障不了。没有错啊。哎，那讲房屋纠纷，我觉得总哥你待搞了20年的房屋纠纷，到底市场多不多、啊？就发现到台北市政府那个地震雨里面，它有一些不动产的纠纷案件。那我去查了一下，一年平均大概都有150件左右。这是上法院的，在以这个消保官到消保官那个地方，或绕地震局这个部分麻烦纠纷。所以我发现就是说，很多消费者还是他比较不清楚，然后很容易就误上劫船。我说，所以常常这150件，我觉得搞不好都是消费者是受害者。是，还是也有房仲受害。实际上，我们房仲的角色上是在于卖方跟买方中当中的一个桥梁嘛。所以当价格有差异的时候，我们是居中斡旋嘛。可问题是，有的屋主他想要卖高的价钱，但是他很多的状况也没有实际告诉我。那买方有可能他那个兴致来的，一直很想要购买，可是实际上他也有可能他的这个什么资金不足，还是他信用有问题，对，他自己都搞不清楚，误以为可以贷款贷那么高，所以这有可能会产生这样一个纠纷的状态。我们最普遍碰到还是一样，就是房子有状况，对，就是有漏水的情形，对，漏水的情形，这是最多的。没有错，漏水讲真的，大概分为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他真的是不知道，有时候墨菲定律是真的哦，屋主也不知道，真的。OK， 然后就是交完屋之后，怎么莫名其妙漏水？然后第二个就是刚好卖掉之后碰到地震，有可能产生龟裂状态，对，然后水管破掉也漏水的状况有可能。对，但还有一种是他们本身装潢的时候，因为装潢在施作，有可能震动产生到旧的房子，可能40-50年产生震动，产生漏水状态，但这些都有可能产生一些问题的。但最大原因点是在死的身上，这还有待厘清。可是漏水纠纷还是排在第一名。我先问一件事情好了，好，这个你们可以不回答。买了房子半年不到，就发现漏水，我问一下房仲该不该负责？
不过你合约上面有写啊。其实很简单啦，依据民法相关的规定呢，你只要发现哈、哦、发生的这个漏水呢，你只要五年内发现，然后你必须要通知卖方，六个月内要通知他，那他本来就要负担这个瑕疵担保责任。不，因为很多人只知道这样子而已。我要再进一步补充的是说，记得哦，发现跟发生这两个是不一样的事情哦。也就是说，今天如果你买了这个房子，签约成交了以后，半年内发生漏水，跟卖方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如果你买了之后，发现原来这个房子在买之前早就有漏水了，那屋主就是必须要负责。所以关键是发现还是发生。好，因为就像那个总哥刚才说的，有的时候真的就是因为地震，台湾地震频繁啦、啊，所以确实有可能交屋后的隔天因为地震左摇右晃就导致漏水。但是毕竟是交屋之后才发生，那哪怕交屋后隔一天而已，你一样不可以找前屋主来处理，这个判定也会有问题。对，发现跟发生，我老实讲、哦、如果我老房子要卖，我发现真的有像要快要漏水，或者有点水痕，下雨天下大雨的时候、嗯，下小雨不会，下大雨会有点渗水。那、啊、这种、哦、基本上我有发现，但是我如果不讲，你来跟我签约嘛，你帮我卖房子，签完之后你也看都 OK 啊，没问题啊。对，啊下小雨那个也不会有水。嗯，那我自己在这边住这么久，我很清楚，那我就不讲。嗯，那、啊、等到你住进来的时候，其实你住半年一年没有很大的雨，基本上水压不够，它也不会有漏水问题。如果像五哥刚才讲的那种状况啊，有一些屋主他明明知道他的房子有这些瑕疵，对不 对？很简单，你如果真的很喜欢这间房子啊，你要特别注意哦。如果这个屋主他有主动跟中介要求说现况交屋，现况交屋，对，他说我要现况交，甚至他直接要求说我要在买卖契约上面写说卖方不负瑕疵担保责任，那你房子记得要找验屋师好好的看一看了，也不一定代表说这个卖方是一定就黑心啦，有的时候屋龄真的三四十年了，真的有可能交屋之后房子才开始那个这边出问题那边出问题，有些屋主就是为了要省麻烦就压这一条，那只是说就是如果今天卖方主动压这一条，买方在看房子真的是要更加的留意啦。事实上那个以现况交屋有没有、嗯、这个要特别再说明一下、嗯、很多以前的中介他的观念一直就是说以现况交屋、嗯、他就可以屋主可以排除所有的问题、嗯、这一条是不成立的、嗯、不成立的、嗯、你如果你房子本身是有瑕疵有问题，你可以点出来，对，比如说我的厕所漏水，然后还是我的主卧室那个厕所那面墙有壁癌，你可以把它点出来哪一个地方有问题，我就依现况说，依现况交屋不负瑕疵担保之责任，这个是成立的哦。我跟你讲白了，这边有漏水，这有壁癌，啊，你要买的话就像这样子的情况买，所以我们接下来房仲跟屋主也不用负担这责任，没错，我有告知嘛，如果不告知就好像我在诈欺在欺骗的状态啊，这个是主要还是要讲清楚说明白，千万不要说我今天我一句话说我依现况交屋就没有责任，没有，那个是完全是错误的，没错，法律也是错的。那刚讲到就是说实际上在漏水的部分，有，因为台湾的民法里面它就屋的瑕疵担保责任，我卖东西给人家我要负屋的瑕疵担保责任，但的确漏水因为牵扯很多一些四五十年的老旧工艺，可是也不是因为漏水完全，现在法官会判定五年内就是你的这个什么卖方你要负这样的一个责任，因为如果你新的房子的话，法院他会判决是这样是没有问题，可是在旧房子他会又会考量到这几十年当中他在老旧，对，好，所以的一个状态之下，所以他判决已经不再像以前早期的时候好像屋主要负那种无上纲的责任，因为还是会思考到整个整体上的一个状况了，但的确就是你发现之后在半年内一定要去主张，没错，然后再去评断到底是什么原因所造成，是因为他隐瞒的呢，还是后来产生一个天灾的状态，还是因为装修施工产生漏水的状态，没错，所以就关键在买方举证啊。你刚刚提到一个半年内要去主张，是不是半年内通知卖方，你发现之后的半年内要通知卖方，你超过半年等于是你自己也怠惰了这件事，所以半年内哦，了解，对，这是民法里面所规定的嘛，对啊，像刚才那个总哥说那个现况交
交屋嘛。我们事实上买卖房子最常遇到的另外一个文字模糊的游戏陷阱就是固定物。我曾经卖一个房子哦，原本买卖双方哈、哦、讲好就说，哎，那你那个冷气哦是那个大金空调的哈、哦，那个冷气啊室外机，那你要不要那个要不要留下来？什么东西要不要留下来？结果呢，代书我、还有我嘛，我们就问卖方嘛，然后屋主就说哦，那个反正就是固定物留下来啦，哈、哦，那个拆不走的就是都留下来，好、哦，所以我们那时候大家就都以为那个冷气会留下来，对啊，可是后来就是因为买方在过程当中就是惹毛了屋主，屋主不爽，然后他就决定说，我决定要把冷气拆走了，除非他花钱跟我买。结果买方就说，哎，你不是说固定物要留下来吗？冷气是固定物啊。然后可是卖方就说，哎，我说拆不掉才留下来啊，冷气是拆得掉的啊，所以它不是固定物啊。所以其实我们以后在买卖契约记得不是什么固定物留下来，而是你什么留下来你就要写清楚，不是就什么东西留下来什么不留下来要写清楚，不可以只写固定物。可是很多人都写固定物太模糊了，然后 各有各的解释。我问你哦，如果说我拍照咧，啪啪，这个要留下来的我都拍了，可以可以吗？这样就可以，可以佐证嘛？哦 ，OK， 对，这样就可以。只是我自己亲身的悲惨的遭遇这样子，对对对。哦，你房仲自己也会被骗。我们也常在讲，就是说，我们也奉劝所有的仲介朋友，就是说，当你在交易、在签约之前，要把所有问题全部浮到台面上，一的解释清楚，然后跟买卖双方沟通好清楚，然后再立这个合约，避免后面我们今天做的再好，到最后因为某一个点，然后可能买方或卖方就扩大，搞到最后，我们本来是有功劳，变成我们是个罪人。对、啊，所以我们赚的也不开心，他们付的也不开心。所以真的要把问题先浮到台面上，避免这个买卖纠纷，这对消费者才是最好的一个保障。房仲常用的话术，然后两位真的愿意来实地把他案例跟状况都跟我们线上朋友来解说，我觉得非常非常好。因为现在透明化的时代，其实大家也不要认为说哦，房仲了、代销了啊，都是那些没天良的。或许说早些年资讯不发达，哦，可能哦收10000000，最后哦成交1500000，它中间价差500000，那个年代已经过了。所以其实还是要秉持着信任，不如就不要找他了。一旦找他帮你把你的房子要卖出去的话，我觉得你就要保持着信任，或者是你要找他买房子，我相信在互动的过程当中，你可以慢慢了解他，尤其是刚刚两位讲哦，他们也会为了自己的品牌声誉，不管你要买房卖房，他都会把实际的价格来告诉你，因为他们最重要在乎的不是把你卖高价，而是要成交。我们不可以把客户一次性做死，我们要有老客户回流的观念，这样子才可以越做越轻松。是，好、哦，太好了。好，因为我们这一集大概这边告一段落，那我要结尾了。好，装修小五郎，专家来开房。